因为今天有中学组的服侍者来，所以派出精锐部队。日常就是这样啊，对啊，谢谢素常哦。虽然刚英文听不太懂，但是很享受你们的中文听比较懂了，所以非常享受你们的分享。对，因为在马太福音这个生命读经是从55篇到60篇，那刚好是大概是从马太的21到23，大概是这个范围里面，这其实是一段读起来很简单，但是却是很难领会的一段圣经。因为在这里，我们的主耶稣用了许多的寓言故事，他说了许多的预表，用了许多门徒听得懂的话，但是却不能明白的道理。所以我们在读这一段的时候，其实就着我也是非常非常大的年纪才有办法能够站在这里，向他们跟你们有一些的分享。阿们。如果光是读生命读经时期，其实也不是那么容易，能够知道主到底要跟我们说什么。但是在这个预备的过程里面，我非常我有几个问题先问你们好了。如果你有2个儿子，如果你有2个，假设啦如果你有2个儿子，那有一天。你爸爸，就是你啦你有2个儿子，这个会录吗？你告诉你的大儿子，请你去 7 帮我王良珍好了，王良珍是我的大儿子，你是，糟糕，这很辛苦，好，没关系啊我请王良珍，请你去 7 帮我买一罐酱油，然后。我发现你去了很久，还没有回来。那这时候正好派出我第2个儿子，黄维军，谢谢，黄维军，我请黄维军也去买一罐，配合演出啊，也再去买一罐酱油。这个后来他就说，大儿子说不好，所以他没去。那小儿子说好，所以他就出去了。结果呢？大儿子说不好，但是想一想，他还是去买一罐酱油回来了。所以买酱油是大儿子买酱油回来了。那小儿子说好，结果呢就不见了，就找机会就溜出去了。当然不是你啦如果你是父亲，你会怎样？你会怎样？你会因为大儿子本来说不好，然后买酱油回来，你会开心吗？你会因为小儿子说好，然后没有买回来，会开心吗？都不会，对不对？可是我们的主耶稣为什么会开心呢？在这里讲到一个很关键的点，其实不是在于我们的行为，而是在于我们在这个故事里面，我觉得有个关键的部分，它在这个部分。并没有讲到，就是说，我们对于我们的主，有没有一个悔改？我们从前，也许我们像这个大儿子，也许也像这个小儿子，但是当主在呼召我们的时候，我们愿意不愿意悔改呢？什么是悔改？悔改不是痛改前非。悔改也不是去也不是去认罪、去痛哭、去自首，不是。在圣经里面更深的一个解释是说，悔改呢乃是说我们从前是背对神的人，我们今天悔改是转向神。第一个故事告诉我们，我们要转向神。无论我们之前是信或不信，或者是无论在何种光景里面，今天我们听见神的说话，我们第一个要做的是什么？就是要悔改，我们再转向他。那再来，第2个我要分享的是，在这个国度的婚宴里面，这个我小时候我就印象非常深刻，因为小时候就读过这个绘本。
就是有一个国王，对不对？他的儿子要这个娶新娘，那就开始去邀请他的一些他的宾客，但这些宾客都怎样？都没有空，都推脱，那甚至怎样？甚至把他派来的奴仆杀掉了，所以国王就很生气，这个王就很生气，就派兵把这些杀人凶手就去把他怎样处理掉，对不对？好，那怎么办呢？婚宴没有客人怎么办？所以他就到马路上去邀请谁？邀请路人。讲难听一点，就是里面还有什么？有流浪汉，然后有这个可能是社会地位非常低落的，甚至可能有这个仆人，甚至是奴隶，只要是在路上遇到的人，他的奴仆都去邀。那邀来的呢，他们就很开心了，就去赴了这个王的婚宴。在这个婚宴的过程里面，王就看到一个让他很生气的事情是什么呢？有一个人没有穿什么？有一个人没有穿礼服，所以他就把他赶出去了。这个礼服我们在读圣经的话，我们可以知道，这个礼服其实就是说，我们要活出这个神的义。我们在马路上，在这个奴仆在马路上发这个婚礼的邀请卡的时候，当我们接受这个邀请卡去参加王的婚宴的时候，就表示我们这个人是已经相信耶稣了。这是我们接受基督来做我们的义。那第二步呢，我们要穿上什么？要穿上礼服。穿上礼服就是要活出基督的义。穿上基督的义就是一件非常非常困难的事情了。什么叫做穿上基督的义呢？什么叫做活出基督的义呢？就是我们的生活有没有活出基督的样子？基督是什么样子？这就突然问到一个核心的问题，对不对？基督是长什么样子？在座有看过基督的举手。这个有的时候我们在电视上会看到有一些人在专门模仿另外一些很有名的人，对不对？那我们都可以知道他在模仿谁。那今天我们说我们要活出基督的义，穿上基督的义，那到底我们要像什么样子呢？我不是故意拖时间啊。活出基督的义，活出基督的样子，到底是什么？周明学，请作答。很难，对不对？很难，对不对？这个我也不太有答案我继续讲下去好了什么叫做活出基督的义？这个待会后面来讲。那第三个我要分享的是，在这个主耶稣开始接受这个犹太人法利赛人还有这些经学家来查验他的时候，在22章的34节这边，这个他们就试用来问耶稣说，律法上哪一条诫命最大？耶稣对他说：“你要全心、全魂并全心思爱主你的神。”这一节其实大家都蛮熟，对不对？你要全心、全魂并全心思爱主你的神。我们在和合本的翻译里面，他说：“你要尽心、尽性并尽意爱主你的神。”这里的全指的是什么呢？就指的你这个人全部对，这个人全部。但这个感受不是很深，感受不是很深，对不对？全是什么？就是你的皮包打开来，我有多少钱？这是我全部的钱。当然还有信用卡那什么叫做尽呢？什么叫做尽？就是把你的口袋皮包拿出来，还要怎样？还要花光。
懂这个意思吗？你全部有多少财产，你可能数得出来。可是这个尽呢，叫怎样？叫你要把你的财产花光。所以讲到全心的时候，讲全心，对啊，主啊，我全心爱你。但是问你，你有没有尽心爱主呢？哦，这个可能就要问主了。主啊，我有没有尽心爱你？哦，这个我们都，我们常常对主都有这样的宣告，或者是有这样子的雄心，主啊，我要全心爱你。但是我们有没有尽心呢？什么叫做尽？我刚讲了嘛，就把你全部有倒出来，不是你有多少，而是你倒出来多少。弟兄姊妹，今天我们什么叫做穿上基督的义呢？今天不在于你享受有多少，而是你愿意倒出多少。你享受的部分是，当然享受很重要，绝对不是说不需要享受，享受很重要，但是活出是要把你享受的部分给倒出来。刚有姊妹分享她爱当管家，的确，管家不是管人家多少，而是你要爱人家多少。对不对？这里有蛮多管家的，对不对？当管家你要管人非常的简单，难的是什么？你要爱人，你要爱那一些你本来要管他的人。这个如果你愿意爱他，你会发现爱真的是最大的诫命。那还有这个尽性跟尽义，其实都是同样的意思，就是我们这个人的全部。的确，我们享受主很简单，我只要将我自己吃饱喝足就可以了。甚至我还可以陪一些弟兄或姊妹或一些同伴有家聚会，给他诚心管导喂养他。但是你要把你的里面这部分尽出来，我承认是非常难的一件事情。那我们的主就常常在这个过程里面，就给你一个非常好的同伴，那你可以把你里面的东西，就算你不愿意，他也会把你掏出来，逼着你把你仅有的给尽出来。为什么？为了就是主要你能够活出他的义来，让你赴王的婚宴的时候能够穿上礼服。好的，那什么是爱呢？我们从这个现在讲到爱了什么是爱呢？爱主你的神。什么是爱呢？我们刚刚讲到全心、全魂、全心思，那现在讲到爱。什么是爱呢？什么是爱？中国字非常有意思因为我是学设计的，我虽然中文不太好，但是我很喜欢这个字的样子。爱呢，就是中间有个心，对不对？如果把心拿掉，就是怎样？受，对不对？受跟心。所以爱最重要的部分就是中间这个心。如果没有这个心，只不过就是接受来接受去的。就是我今天给你一个东西，就刚刚你们弟子聊嘛，对不对？不一定爱这个人，但是是这个招礼哥说每个人要一张，所以你发给他，也许也许刘比刚刚跟柯台章吵架，但是因为要递纸条，所以他又把纸条交给他，但他其实并没有爱他。举例对不对？那常常在我们的生活里面也是这样，对不对？可能我们跟我们的同学，你不要说弟兄姊妹之家的弟兄姊妹啦，我相信都还是有爱。对你的同学是不是这样子？考试的时候坐在前后面，对不对？就只是把考试卷递到后面而已，我并不爱他，是不是？甚至是讨厌他的，他们。所以这里说要爱主你的神，就是说你要用心。你跟一个人的交往，不能讲交往太敏感了。你跟一个人的互动，你跟一个人的互动，最重要的是你
你对他要有心，对，要不然只是东西传来传去而已。你要有心，才会爱他。那怎么有心呢？就是把你的那一部分给清楚啦。我知道，大家这个学生不只是学生，就连我现在在服侍，甚至是我以前在职，的确有时候我们都有，可能我们的弟兄姊妹都有些需要，或者是教会有需要，但是我自己也有需要，对不对？那这个时候，主就在考验我们，试验我们到底爱哪个东西比较深？那讲到这边，我又想讲这个，还有时间刚是杰林弟兄，他分享他在弹吉他，对不对？没有记错，他在弹吉他。他说他用了比较世界的刷法，我讲什么叫世界的刷法？跟请台长解释一下吧。是一下3上还是？这是我们在这个1225学进的这个吉他的弹奏里面，我们这个弟兄说有一种 swing 的弹法，就是第一拍稍微延长一点点，这个我不是很清楚，我节奏感没有很好，但是我要问你们，什么叫做世界呢？大家在这个在教会生活里面常常听到世界，那听到世界都是反面的，对不对？不要爱世界。你今天怎么穿的这么世界？在座都是合格的，所以我比这边。大家不要误会哦，这边都是合格的。这个你有没有被人家这样子讲过呢？有没有？或者是这个，我以前还染过头发。不要再染头发了。所以当你想到，我不是说你啊，你这样子很好看。但是黄亮真好了啦，有一天黄亮真理了一个金头发上来带诗歌，上来报告事情。你会不会觉得这个弟兄去爱世界呢？你今天怎么这么世界呢？对不对？会不会？你不一定敢讲，但是你里面一定有这样嘀咕，对不对？或者是我们的这个亮真弟兄穿着一件夏威夷衬衫，就穿着短裤，这个沙滩拖，不是沙滩拖，海滩拖，还是人字拖，就上来报告事情。很明显的，你们都觉得这个弟兄他，虽然没有犯罪，但是他怎样，在世界的天平里面，他倾向哪边？倾向世界那边，对不对？我刚刚又读了一下这个李弟兄在《生命的经历》这本书里面，他讲到对付罪、对付世界、对付良心。对付罪没有问题，我们知道什么是罪，这个罪是粗俗的，是暴力的。让人家不舒服的，这些都是罪的感觉。那什么是世界呢？世界的感觉就非常的微妙。你用在这个里面这样讲，世界呢，今天我们基督徒就像穿着一件白衬衫。什么是罪？罪就是有污点沾到你的白衬衫上面的，你会讨厌它，恨恶它，这是罪的感觉。什么是世界？也就是你的胸口也是很大的 Hello Kitty， 你的白衬衫上面有很多的花纹，可能是很可爱的、很美丽的蝴蝶，很可爱的花，还是很可爱的柯基。这个呢，它会让人家觉得不会讨厌它，甚至会喜欢它的这种感觉。这个其实就是世界，世界是会让人家喜欢的，世界是会吸引人家的，甚至是你会羡慕他的。
这就是世界给人的感觉。那怎么对付世界呢？其实就是要操练良心。怎么对付世界？世界不是去对付的，而是你要操练你的。世界不是去对付别人的，不是说某某弟兄你今天怎么这个样子？怎么你的皮鞋上面有一朵花？怎么你的皮鞋上面有一朵蝴蝶结？不是这样子去对付人家的，而是你要对付你自己的感觉，你要操练你的良心，才有办法对付罪没有问题，但是你才有办法脱离世界。所以我们在生活里面常常遇到这种情形，可能你们开玩笑啊，你怎么这么世界啊？你怎么这么样子？但是不要忘记了，这都不应该是我们去定罪人家或说人家的，而是说主啊，我愿意操练我自己，脱离这一切的玷污，脱离罪的玷污，脱离世界的玷污，叫我操练一个有感觉的良心，让我跟你的交通能够更直接，让我对你的享受能够更丰富，甚至因着我一个无愧的良心，把我里面的破口漏洞堵起来，让我对你有多少的享受，我今天就能够带多少的享受去供应给弟兄姊妹，我们叫我能够活出一种活出基督的义，传扬基督的义，更是叫我能够尽心、尽力、尽性，能够去爱我的弟兄姊妹。感谢主，所以我读完这几章呢，跟生命读经我最大的摸索就在这几个点。那在我们生活里面的操练，实在是非常的困难。要爱一个人真的非常的难。我结婚之后才发现，要爱一个人是非常的难。在交往的时候可能，当然交往是为了结婚哦，但是你知道有时候会，不讲了。结婚之后，你才会真的体会到，爱一个人是很辛苦的，或者是让一个人来爱你，你也是要许多的牺牲的。当然彼此互相都要，我不是说我对我的姊妹怎么样，是说他对我怎么样，我也是越描越黑。还是不要解释好了。我想说的是，说到哪里了？爱是最大的诫命。所以在这几篇的生命读经里面，我想总结在这个爱上面。你要爱你的弟兄姊妹，这爱就是你要用心去对待他。怎么样用心呢？就是要尽上你的全部。你口袋还有10块钱，这10块钱就是他的。你还有10分钟，这10分钟就是他的。可能你等一下还要考试，可能明天你要交共笔，共笔压力有这么大吗？有没有？没有。好，那换一个。还有什么压力很大的事情？没有了。好，算了。当你只剩下10分钟，你还愿意把这10分钟给你的同伴？当你明天遇到一个很重大的事情，也许是明天1学期要跑台考试，这个压力很大吗？没有。好，算了，我不晓得现在压力很大是什么事情。好，你还能够把你剩下仅有的给别人，这才是尽上你的全部。不是你全部，而是你要尽上你的全部。当你能够这样子，才是真的爱人。当你这样爱人的时候，其实你很自然的就是活出基督的义来。人家看到你，其实就看到基督，从你身上就能够得到牧养，得到呼吸，好不好？
没有时间了。但是我们常常听到有一些老弟兄、老姊妹，常常是这样做见证的。有时候他去陪弟兄姊妹，可能他遇到一些难处，他去，对方其实也不愿意跟他交通，甚至不愿意见他，他甚至只能在门口，他也不开门让他进去。他去，他还是去按门铃，人家不开门，他就在门口就呼求主，跟着跟他一起看望的同伴弟兄姊妹就在那边为这个人祷告。后来这个人就做见证，他就是因为这样子，因着他们的看望，虽然没有看望到，但他听到他们的祷告，他就被喂养，就被顾惜。甚至有一个弟兄，因为亲人很突然的过去了，弟兄姊妹去到他们家，他也真的不知道要怎么安慰这个弟兄、这个家，他就坐在那边，就一直呼求主。哦，主耶稣，阿门。哦，主耶稣，阿门。时间差不多了，你还是不晓得讲什么，他们就走了。那这个弟兄后来就见证，因着弟兄们，因着圣徒们在那边呼求主，他这个人的重担就放下来了，他这个人的魂就被牧养了，他的灵就被苏醒了，很多这样的见证。不能讲太多，所以，最近我们在操练家聚会，我们还有1221的快闪，对不对？还有1223的福音聚会，大家记得吗？1211，1223，1221是我们下午有快闪，对不对？我们有团练，团练完要去快闪，去中央公园快闪完要怎样传福音？我们要发单张。要邀约他们来参加1223的年终的福音聚会，礼拜5晚上。这个都是操练我们能不能够活出爱来。活出爱其实就是活出义来。好，盼望我们在这些事上都有更多的操练。不是回去才操练，而是等一下也许在你们的分享里面，也许在你们会后，可能大家还没有走的时候，你们就可以把你们所有的进出来。阿门。感谢主。接下来是不是还有分享？阿门。弟兄姊妹，我们先两人祷告。阿门。